听听那些年我们一起读过的课文，让全国最好的声音演绎那些曾伴你成长的课文，带你穿越回少年时。那些年我们一起读过的课文，今天为各位播出的是由于芳播读的课文《可爱的中国》。更多图文内容请关注中国之声官方微信公众号。可爱的中国，方志敏。朋友，中国是生育我们的母亲，你们觉得这位母亲可爱吗？我想你们有和我一样的见解，都觉得这位母亲是蛮可爱，蛮可爱。听着，朋友，母亲躲到一边去哭泣，哭得伤心的很呀。她似乎在骂着：难道我4万万7千万的孩子都是白生了吗？难道他们真像着了魔的狮子，一天到晚的睡着不醒吗？难道他们不知道用自己伟大的团结力量去与残害母亲、剥削母亲的敌人斗争吗？难道他们不想将母亲从敌人手里救出来，把母亲也装饰起来，成为世界上一个最出色、最美丽、最令人尊敬的母亲吗？听到没有母亲哀痛的哭吗？是的，母亲骂得对，十分对。我们不能怪母亲好哭，只怪得我们之中出了败类，自己压抑自己，眼睁睁地望着我们这位挺慈祥美丽的母亲受着许多无谓的屈辱和残暴的蹂躏。这真是我们做孩子们的不是，简直连一位母亲都爱护不住了。朋友，从崩溃毁灭中救出中国来，从帝国主义